欢迎观看 MWM 维修辅导课程第二集，如何正确维护。今天将介绍有关阀门间隙的主题。在开始检查气门间隙之前，我想先强调几点安全说明，请不要忘记佩戴安全手套和护目镜。在开始检查阀门间隙之前，最好先让发动机组冷却下来。我说的冷却是指其温度低于40摄氏度。好了，让我们先卸下机油滤清器，以便插入转向装置。如果滤芯太紧，可选择使用机油滤清器扳手。然后我们取下盖子。下面可以看到转向装置的开口，我们将其插入，然后用相同的螺丝将其固定，只需稍微拧紧，就这样。好的，转向装置已经安好。现在我们拆下点火电缆，然后拆下燃烧室温度传感器电缆，火花塞护板也必须拆下。将其拆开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取下，放在这里。然后卸下气缸盖的盖板，将其提起时，请注意不要损坏燃烧室温度传感器的电缆。现在我们将对所有其他盖板进行相同的操作。现在已经调整好 B1 上止点，我们需要检查这是否是正确的上止点。方法很简单，一号气缸应为点火上止点，四号气缸为附属气缸，应处于重叠位置。是否是这样的状态？四号气缸两个阀门均已固定，气缸一的两个阀门都可以自由活动。这一步骤已已完成，然后我们开始检查排气阀门的气门间隙，应为0.7毫米。这实在太小了，让我们松开防松螺母。现在我们将固定螺丝稍微拧开，直到可以轻松装入我们的塞齿，然后将略微拧紧，但仍然可以轻松地来回移动，再将防松螺母轻轻预紧。用螺丝刀握住固定螺丝，并用45牛米扭矩拧紧防松螺母。再检查一次，一切都 OK。现在我们需要检查进气门，在这里需要留出0.3毫米的间隙，这里的气门间隙也不够，与另一侧的间隙一样。
根据点火顺序，下一个气缸将是三号气缸，因此需要将二号气缸固定到重叠位置。如之前一样，我们使用盘车装置进行操作，即逆时针旋转引擎。现在气缸已准备好，调整好排气阀，调整好进气门，然后下一个。现在已经调整好最后一个阀门，需要全部组装回原样。首先我们需要放回气缸盖，将火花塞连接器穿过，正确连接燃烧室传感器，稍微拧紧螺丝，然后用20牛米的扭矩拧紧它们。接下来连接火花塞护板，合上这两把卡钳，插入螺丝，用12牛米的扭矩拧紧。重新连接火花塞连接器，然后连接燃烧室温度传感器。对其他三个气缸执行相同的操作。很好，为了避免产生其他问题，请不要忘记从机器上卸下盘车装置。最后来安装机油滤清器。机油滤清器不应拧太紧，最大不能超过25牛米。OK， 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，希望关于阀门间隙的讲解能帮您轻松学会这些步骤。让我们在下一集如何正确维护中再见。